小朋友们，吉波鸟乐园欢迎你。恐龙在哪里？这是独家第一本发行的关于恐龙的触觉音效有声书哦。这里有生动的注音文字，还能用手触摸恐龙的皮肤，再听一听恐龙们的叫声。小朋友，恐龙们的叫声好洪亮啊！书里包含5种认知触摸，还有10款恐龙的叫声，在这里一次拥有哦。小朋友们，快跟吉波鸟一起进入恐龙的世界，认识各种恐龙吧！